一口气看完隋朝37年历史。公元581年，身为关陇门阀之首的外戚杨坚，迫使北周境地宇文阐禅让地位于自己，并在长安登基称帝，定国号为隋，是为隋文帝。同年，隋文帝杨坚将9岁的宇文阐弑杀。583年，隋文帝杨坚派兵攻打突厥，并采用离间分化的策略，使突厥分为东西两部。584年，东突厥起名可汗，称臣内附，并给隋文帝上尊号为圣人可汗。自此，杨坚成为突厥名义上的君主。587年，隋文帝设立科举制度，取代了九品中正制，自此选官不问门第。588年，隋文帝命杨广统帅水陆大军50余万，大举伐陈。589年，隋军攻入建康，韩擒虎俘虏了陈后主陈叔宝，陈朝自此灭亡。590年，岭南圣母显夫人迎接隋使进入广州、岭南、株洲，进归隋朝。自此，隋文帝统一全国，成功结束了纷乱近400年的魏晋南北朝时期。598年，高句丽出兵攻打辽西，隋文帝听后大怒，发兵30万征伐高句丽。但由于后勤问题，隋军军心不振，高句丽也随即上表请罪，于是�隋文帝罢兵而归。公元600年，隋文帝将太子杨勇贬为庶人，改立四子杨广为太子。602年，隋文帝的皇后独孤伽罗去世，终年59岁。604年，隋文帝杨坚离奇去世，在位23年，终年64岁。同年，隋炀帝杨广正式即位。605年，隋炀帝杨广开始营建并迁都洛阳，洛阳工程历时10个月，每月使用200万人。同年，隋炀帝动用百万百姓修建隋唐大运河。606年，隋炀帝在科举考试中增设进士科。609年，隋朝人口达到5000万人。610年，隋炀帝开创了历史上首次万国来朝，隋朝周边诸藩有40余国来洛阳朝贺，一时间东京洛阳使节纷至，胡商云集，隋朝成为世界中心。611年，王勃率领民众在山东起义，隋末农民起义爆发。612年，隋炀帝出动113万士兵、200多万民夫征伐高句丽，最后遭到惨败。613年，隋炀帝第二次征伐高句丽，正当双方相持不下时，楚国公杨素之子杨玄感起兵叛隋，隋炀帝仓皇撤军。同年，隋炀帝平定杨玄感叛乱。614年，隋炀帝第三次征伐高句丽，此时隋末农民起义遍及全国，隋王朝岌岌可危，而高句丽也疲于战争，遂遣使请降，隋炀帝随之撤军。615年，隋炀帝北巡长城时，东突厥使必可汗亲率数十万大军在雁门郡包围隋炀帝，隋炀帝急忙派人向使必可汗之妻隋朝义成公主求救，在义成公主的帮助下，使必可汗撤围而去。616年，李密率瓦岗军逼近东都洛阳，隋炀帝命越王杨栋留守洛阳，自己则率众前往江都。617年，李渊在晋阳起兵攻占长安。同年，李渊拥立隋炀帝之孙杨佑为帝，是为隋恭帝，并遥尊隋炀帝为太上皇。618年4月，隋炀帝在江都见天下大乱，心灰意冷，便整日荒淫昏乱，宇文化及等人乘机发动兵变，将隋炀帝杨广一杀，终年50岁，在位14年。5月，宇文化及拥立隋炀帝侄子杨浩为傀儡皇帝。不久，宇文化及又是杀杨浩，自立为帝，建国号为许。6月，李渊逼迫隋恭帝杨佑禅位称帝，建立唐朝。7月，东都洛阳群臣在得知隋炀帝死讯后，拥立隋炀帝次孙杨栋为帝，是为隋末帝。619年，王世充废黜隋末帝杨栋，自立为帝，建国号为正，并将杨栋弑杀，年仅16岁，在位1年。自此，享国37年的隋朝灭亡。